如果把组建自己的家庭影院当成一个游戏，我想它难度设置是这样的：新手难度、普通难度、困难难度、地狱难度、自定义难度。玩不同难度花的钱和操的心不一样，这个你肯定知道。但你也许不知道不同难度的体验有什么不同，需要哪些设备，这些设备是干什么用的。这里是考拉上校的环二声全景声家庭影院入门第二集，欢迎各位未来发烧友。让我们从新手难度开始。你只需要一台 PC 电脑、一只普通耳机、一个软件，就可以组建第一个自己的家庭影院了。在 Windows 商店下载一个叫 Dolby Access 的软件，它有两个功能。第一个就是让你的耳机支持虚拟的杜比全景声，这个功能需要114元人民币，但是你可以试用7天，把你的耳机连接到 PC， 在软件中简单设置一下，就可以体验虚拟的杜比全景声了。你可以在杜比官网看到支持全景声的所有游戏，他们大部分在 Xbox App 的 Game Pass 列表里。你也可以在杜比官网在线看到拥有杜比全景声音轨的试机片段，或者自己想办法下载带有杜比全景声音轨的电影，通常他们的标题里都带有 Atmos 字样。通过 PC 的 Port Player 软件可以解码播放。在新手难度下，杜比全景声的效果完全取决于片源的质量和耳机的素质。如果你耳机还不错，在这个试音短片里能听到很多树林里的细节，比如从第一秒持续到14秒的流水声，第14秒有片画面中并没有出现的树叶从你左侧飘到左后，17秒能听到第一片树叶折断的声音，26秒右后方有一只青蛙，31秒树叶从树枝上折断瞬间的回音。这些声音大多数耳机都能听到，但素质好的耳机会让这些声音分离感比较好，听到这些声音不会混在一起，而是比较有层次的。如果你的耳机是这种耳麦，里面的振膜比较大，在45秒可以感受到一阵强风带来的低频把画面上的枫叶扫落，在50秒更深层的低频随着涟漪的扩散可以让耳罩震动，能够持续按摩你的耳朵。如果你用的耳机听出了这些，并且感受到了它们和立体声的区别，不管它是9.9块包邮的还是几千块的耳麦，恭喜你，你已经实现了组建自己家庭影院的第一个难度，新手难度。但我要提醒你，新手难度并不代表当前家庭影院里最高音频规格的杜比全景声的真正效果。如果你有一个自己的空间，有一台电视，有一套回音壁，就可以进阶到家庭影院的普通难度了。回音壁有一只长条的，有带独立低音炮的，有带两只卫星音箱的，怎么选？如果你希望有家庭影院的感受，那至少需要同时带独立低音炮和一对卫星音箱。低音炮喇叭比较大，能发出强有力的低频，让你的沙发震动，按摩你的臀部。低音是家庭影院的灵魂，必须要。卫星音箱放在沙发的两侧，或者两侧偏厚一点的位置，负责发出电影和游戏中来自侧面的声音，它们要和前三个声道配合产生环绕声，也必须要。根据这个标准，你可以找到2-3千的，也可以找到8-9千甚至上万的。它们之间的区别主要有3点：第一是喇叭数量不同，第二是音频解码能力不同，第三是接口不同。比如这台2000多的5.1声道的索尼 HT40R 和这个3000多三星 Q600B 加 9200S 套装，看起来都是一个音箱条、两只环绕音箱和一个低音炮，但是在官网找到它们的说明书可以看到它们支持的格式。 S40R 只能支持杜比 Digital， 也就是杜比数字，这种音频格式是已经存在了20-30年的环绕声音频格式，它是经过压缩的，以前的 DVD 环绕声电影音轨基本都是这种。再看 Q600B 的说明书，支持的格式就多了很多。你只需要记住，如果一个回音壁或者功放支持杜比 Atmos 和 DTS:X 这两种最新的音频格式，那基本上其他格式也都会向下兼容。再来看接口， S40R 只有一个连接电视的 HDMI 接口， Q600B 多了一个 HDMI in 接口，可以连接游戏机、蓝光播放器和电视盒子。
这样的话，这台回音壁就多了一种连接方式，串接。这个我们等会儿再说。现在我们再看一下价格更高的三星 Q950B， 它有两个 HDMI in 接口，可以串接两个设备，比如说 PS5 和蓝光播放器。说到这儿，你可能会质疑索尼这台2000多的回音壁的存在价值，但首先它便宜，第二，如果你只是看看国内的流媒体片源，那其实它已经够了，因为大多数国内的流媒体片源有杜比数字 5.1 音轨的已经算好的了，连接 PS5 和 Switch 玩游戏设置对了也能得到环绕声。但如果你的预算不止这点，也希望得到最高规格的音频格式的解码，那就一定要选支持杜比 Atmos 和 DTS:X 这两种音频格式的回音壁了。把一台电视盒子或者游戏机、电视、回音壁连接有两种方式。第一种是把游戏机接在电视的 HDMI in 口上，把视频和音频信号都吐给电视，电视自己把视频信号显示出来，再通过 HDMI ARC 或者 eARC 接口把音频信号吐给回音壁，回音壁负责发出声音，这种连接方式叫音频回传。第二种连接方式是把游戏机先连接到回音壁的 HDMI in 口上，音频和视频信号都给回音壁，回音壁再通过 HDMI out 口把视频信号给电视，这种方式叫串接。这两种连接方式，不同品牌和型号的电视和回音壁之间有可能会有延迟，所以当你感受到明显的延迟的时候，可以换一种连接方式试一下。和 ARC 相比， eARC 是更高级的音频回传。eARC 能够传输无损的多声道音频格式，比如杜比全景声，而 ARC 只能传输压缩过的环绕声格式，比如杜比数字。要注意的是，当你使用 eARC 无损音频回传的时候，你的电视和回音壁必须同时都支持 eARC， 才能实现无损的杜比全景声的音频回传。如果有一个接口是 ARC， 那就只能传输 5.1 声道的杜比数字了。经过我们的纸上谈兵，我想你已经能够根据自己的预算和需要来组建普通难度的家庭影院了。在你开始折腾之前，还有一个问题，回音壁和耳机的体验有什么不同？对家庭影院来说，回音壁和耳机的不同用两个词就能概括。第一，低频。回音壁有低音炮，喇叭大，奎爷一斧子砍下去，你是能感受到那种力量，因为你的屁股震动了。戴耳机的话只能听到，最多会带动耳罩震动一下，那种力量感是需要脑补的。第二，声场。回音壁的喇叭之间是有距离的，音箱和你的耳朵之间也有距离，你听到的声音除了音箱发出的直达你耳朵声音之外，还有房间的混响，所以跟耳机相比，这种声音更有空间感。打个比方，晚上关了灯，你看不到音箱的位置，走着走着突然之间你右后方2米处跳出来一只怪，视角还没转过来，你已经听到它在你耳边张牙舞爪，你是不是很怕，但同时也很爽？这种空间感是我们玩家庭影院追求的极致效果。回音壁受限于前三声道之间的距离、喇叭尺寸还有素质，可能无法模拟到那种极致的效果，但它确实是性价比最高的、迈向理想的第一步，所以我称之为普通难度。下一期我们继续聊进阶难度，用 AV 功放和无源音箱组建一套有声音质感的家庭影院。我是高老上校，下期再见。